这个国庆假期，全球的景点都被中国游客承包了。挪威的罗弗敦群岛，一个小众到当地人口只有2万的城市，国庆期间居然因为中国游客的到来大堵车。澳大利亚也被中国游客攻占，有国人坐船出海观鲸，结果3艘船除了船长是本地人，其他全是中国人，甚至就连北极圈的中餐馆也排起了长队，中文成了当地的通用语言。这种变化的背后，正是中国经济跨越式发展和老百姓消费水平显著提升的直接体现。而当中国游客成为全球旅游业的大金主时，中文友好就成了标配。比如瑞士采尔马特小镇的中国专场，连餐厅菜单都是中文的。所以现在不管是海外游还是国内消费，怎么服务好中国消费者，搞懂中国人的需求，成了商家必须考虑的问题。可偏偏有些外资品牌没跟上这个变化。拿吸尘器市场的变化举个例子，过去大家跟风买某英国大牌，觉得进口的就是高级，但用久了才发现，清理垃圾的不便，养宠家庭的缠发，大户型的吸力衰减，这些中国家庭的真实痛点，外资大牌要么敷衍应对，要么干脆绕开。包括最近新出的铅笔吸尘器，换了个更加小巧的造型，没什么亮眼的创新，售价居然高达4000。其实他们不是没能力解决，而是躺在品牌溢价上太久，懒得针对中国家庭的居住场景做本土化创新，只能让中国消费者自适应。反观咱们自己的国产品牌，却更愿意在中国人的真实痛点上下功夫。就拿有望新出的这款扫地僧吸尘器来说，它就通过颠覆式的地刷形式创新，很好的解决了养宠家庭的心头大患毛发缠绕问题。当国外大牌还在用吸口尽可能贴近滚刷的方案时，有望扫地僧吸尘器直接取消了传统的滚筒状地刷，推出了零铲扫阵地刷，通过刷头高频的扫阵模拟日常扫地动作，就算吸3米的长发也不会缠，因为根本没有缠绕的地方，从源头解决了吸尘器的毛发缠绕问题。接着它还升级了内外双刮自集尘，之前的吸尘器集尘只是单纯的把垃圾吸走，但扫地僧每次使用结束后都会通过刮灰环反复刮擦，自动把海帕和滤网上的灰尘毛发清理干净，既可以更好的解放双手，还能避免因为积灰引起的吸力衰减问题，使用一段时间后也能保持一个强劲的吸力。另外它还创新性的应用推入式基站，不用再费劲的用手提吸尘器，只需一步式轻松推入，对力气小的家庭成员更加友好。除了创新，它还在现有基础上自升级，比如自主研发了950瓦高功率电机，将自清洁升级到全链路，再加上晨带活氧杀菌，100天免倒灰，在快节奏的当下，用户花更少的时间在打扫这件事上，才能更好的享受生活。中国人的选择从来不是重洋，而是对症，你懂我的需求，我就愿意为你买单。过去我们觉得外资高端，不过是没遇到真正懂中国家庭的国货，现在有望用3大更贴合中国家庭的技术创新证明，比起外资大牌的旧套路，国货更会解决养宠缠发、吸力衰减、操作费劲这些中国痛点。当外资还在守着老口碑时，中国品牌早已经跟着中国人的需求跑到了前面。